苏灿，我一定要拔了这颗钉子。这世间的海誓山盟都是假的，快给我酒。收我为徒吧。有一门武林绝学叫一拳，不是真罪，而是要找到罪意。好功夫啊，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闯进来，那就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。我就是一个叫花子，名字就叫苏启阳。